是什么让胡先煦咧着的大嘴瞬间闭上，是他的蛀牙。这就咱们要做小船，不是自己划过去啊！啊，这个不用了吧？咱那蓝洞里边，一边哭一边滑，真美呀！<笑><笑>我都看到你蛀牙了，你快小点，小点戏。<笑> 刻薄，不说了，我要留在船上。